Where is Minjo? Oh, 我在这里啊。 Hello, China team 也来了，谢们，还有宋文，宋文没有show face。 是的，你看你讲什么耶？哇，你光彩！很赞呀！好久没玩抖音用耶，宋宁也在了，哇，还是很美嘞。And so your camera？ 是不是用了激光水？ Rosendy 也来了 ，Rosendy show me your face，show face，Rosendy，Rosendy 来了。OK， so I see 秀文你的镜头还没有开。And Rahim， you should face Rahim， we only see your ceiling lights， very nice。 And 没搞的。阿杰酱，罗杰你没关系啊。 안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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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안녕
好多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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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
在呢，你们可以先把你们的那个声音先暂时先关掉，在还没有讲话的时候先把声音先关掉，因为等一下呢我们会开始，我会先把 PowerPoint 先让你们看过一遍，然后我们有时间的时候我们再一起来发问。 OK, So please, so mute your audience first and I will share with you the some PowerPoints about the Q2 new product, and also we need to focus on the something very important part. So when I finish my PowerPoint, and then you can hang on, then we can have a chatting again. Okay? Okay. Okay, ma? 可以。可以。所以时间还没到， we still have time. So mega artists, please check if all your mega expert online already. Hi, how are you?Hi, Janice. Hi. Hi. 终于看到我家了。你有看到我家了吗？对不对？啊，我想看你家，你在哪里？我在家，不然在哪里？啊，Mr. Song。Hello. OK. 哇，冰冰，你剪头发了耶！可爱可爱，婷婷。Hello. Venus.嗨，然后还有谁没看到哦？还有谁没有打招呼到哦？苏舅妈，好多人呢，我们有50 person here. This is our first online makeup expert gathering. 会员了吗？嗯哎，嗯哎，耶嗯哎，안녕안녕 ，OK.No makeup is okay lah, don't worry, Rosendy Wong. Oh, somebody cry.
P.I. Somebody Club Mei 主播，你今天要告诉我们什么事情 ？Yeah, so shall we gonna start now? We want to see your home first. Excuse me. 很得呀，很得呀，不可以啊。It is broadcasting from home. 对。Okay, so today is my home office day. So, what do you see is around this is my home. So, but I cannot show you too much, okay? Because I have a roommate. I hope he will not angry about I show all of the place. Okay, MB, 안녕. 2 MB, 킹 MB, 코 MB, 안녕. 예, 셰 마, 你好。OK, 好，所以现在呢，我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 ，so you can see, OK, here. 今天呢，我们要来看一下我们的 Q2。那我们会特别提到 Q2 的 new product， 然后还有我们等一下会练习我们的 mega grooming， 然后还有这一次的 mega train。然后还有我们可以 practice our new product and new mega grooming, okay? Then I will let you have a Q&A. Any questions? No. So, 好。为了要方便可以看到我自己，我镜头要把它转过来。我这样才可以看到我自己。好。所以呢，我们现在会看到这一个 chart 是我们全新上市的，这个系列叫 Tongue Carry Fake。Okay, so this is only for Asia. So, 你在国外是买不到的，在除了 Asia 以外的地方是买不到的。那我们最重要的是哪一个产品呢 ？Everyone, Carefit, Carefit 卖得好吗？好，好，真的吗？知道怎么用吗 ？How to use? Anyone can share with me, 苏娟。How to use? Introduce. What's the very big? This is the screen. 可以说吗？要控制它。不行，都转的。他们是命。唐信哦唐信唐信激光水啊激光水对啊激光水好不好用哈好用好用怎么好用法好我来 Q 别人来我们来 Q 好了 Justin YoungJustin on the line. So how to use the carry fake? Hi everyone. What's the special? Hello. Hi. The key point of carry fake is always do the gesture of shaking. Remember? Shake? Yeah, shake. Always first shake. And then you can wipe. And then polish, right? Good job. You got the chance to try it yet?Very nice, no gift, thank you. Okay, so very important is the tongue carry fake. Then we need to link cell to cushion and the tongue carry fake. But I don't have a tongue carry fake right now, so I will show you. So you can see the PowerPoint. All the tongue carry fake, 所有的 tongue carry fake,都会有一个 cushion， 然后一个粉底液。那粉底液呢，是会在五月份的时候会上市。那你不是气垫是十一月 ，cushion will be launched in November. Okay, cushion, tongue carry fee cushion here. 看得到吗 ？Okay, tongue carry fee cushion， 它有什么不一样？其实我觉得都。延迟着之前一样的非常好用的一个气垫，它呢长这样子，一样，但你可以闻闻看，它超级香，它里面有
玫瑰的香味，所以这个呢，我会希望大家，等会我每一个人会送你们一个。Everyone, I will give you for the gift. Thank you. Oh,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我的灯，我的灯，我的灯，我的灯来了。灯来了。看哦，连我的颜色，它只有一个颜色，就是 BO01。它只有一个颜色叫 BO01， 看得到吗？看不到，好，没关系。BO01 连我都可以用，所以 Don't worry, Rahim, you still can use the eyes. You also can use because this one is really natural. See? You see? With a light, very brightening. OK 吗？好。所以呢 ，the cushion， 我会希望大家可以很认真的去卖它。那重点是来了，以前 we talking about 18 hours hydration， but now here you can see this 24 hours hydration。Can you see? Where I can use the pen here? Okay. Yeah, yeah, yeah. Here. Okay.Yeah. Here's the point. 24 hours hydration. Okay? Okay. 现在呢, this is only the new product knowledge. And, ooh, why? Hold on. What happened?可以。OK， 我帮你猜。你帮我猜，好 ，OK， 好。电脑很慢。好 ，So we talk about the tan-carrier-free foundation. Then we have a SPF 25 and PS3+.This is really very hydration and all moisturized feeling all day long. 就整天都非常的保湿，而且它擦起来就是一个极光女神的效果。那之前我们就有讲到极光女神是什么，我接下来会让大家来看一下。所以我们要怎么样去连锁销售呢？为什么这样这么慢？哎呦哎呦哎呦，好。这里呢，我会分享给所有的 trainer， 所以呢，你们会在 Q2 的 training 的时候，你就可以学到很多的知识。那我会特别特别想要来提到的是这一个，因为 local market 他们即将会上市的是这个 marble cushion， 一定会有很多人客人在问说 ，What is marble cushion? What's the difference? Marble cushion 呢，基本上呢，它是里面是长这样子 ，marble cushion，、嗯、但我们不会有 ，Travel Retail 没有。那这个 marble cushion 呢，它最主要就是它使用的时候就很像是粉底液，它的 coverage 比较好。跟 cushion 比起来的话，你会发现它是 coverage 比较好。但是呢，你会发现这一个不适合说，像 Rahim you cannot use this。The eyes you cannot use. It's too bright. Too bright and white. Is it white? Yeah, you can see. Here is cushion. Here is marble cushion. Too bright for everyone. Yeah, yeah. Yeah. If you are. Wait, 老师，你的camera 可以收，对，这样子才看见你的。你看 V2 的那个 camera 不就好了 ？V2 的 camera.Okay. Big two 的比较亮。哪一个是？看得到吗？好。看到。这样子的话也可以。我两个。要看示范的话，就要看 Big Two 的 camera。对，因为 Big Two 的那个画质比较好。Big Two camera 로고정하시면바로 Big Two 만나오게되어있어요。看得到吗？看到了，举手。看到。对对，现在看到。看到了，OK。
是 marble cushion. You can see the marble cushion result. Oh, 三八光彩。 三八光彩可是很fine, 你看我的脖子跟我的脸完全不一样颜色。 完全不一样,真的。真的。 Here is cushion. Cushion everyone can use. You see, different results. So what's the difference is the coverage. 就是遮瑕力不一样。 对。 OK吗? OK. So marble cushion 就是遮瑕力比较好. So if your customer asks you, what's the difference? Well, the marble cushion and our cushion. So cushion 只有一个颜色, suitable for everyone. 每一个女生都可以使用, 不管你的肤色如何, 你都可以使用 cushion. 但是 marble cushion 它只有适合 皮肤稍微白皙一点, 因为它总共只有两个颜色, 然后两个颜色都很白。 不是因为我们没有卖, 所以我才这样子讲, 但是我会建议大家, 如果真的有客人问起的话, 你就可以这样子回答。 OK? OK. Question, Vic. Hello, Vic. 好。 May I ask a question? Question, any question? Yes, question from E. 好。 E老师。 E老师请说。 Yeah, the refill of the marble same as the... 大声一点。 Okay, is that the marble cushion the refill same as the our cushion? So they can use the same case or not? Oh, 不行。 不行。 Even the refill is different. 后来。 Review. Marble cushion 比较大吗? 没错, 这里是 marble cushion, 这是 cushion. 哦, 现在 camera 的, OK, OK. Marble cushion, cushion. 嗯。 OK吗? OK, OK. 所以是装不下的哦。 然后, 这是 marble cushion 的壳, 比较大。 OK? 嗯，OK。 易老师，还有没有问？还有回答到你的问题吗？ Thank you. Very clear. OK， 好，那没关系，这个也不是太大的重点。接下来呢，重点来了。好，来，我们来看一下 PowerPoint。重点呢，我们一定是先要使用这一个 Everything。 每一个客人来，你都是先推荐 Carity， 因为它是非常重要，今年最重要的 skincare 的五星级产品。Very important. So every customer please introduce Carity for them. Then after Carity, of course, Genifix. Very important. Genifix. 过来。Genifix. 好累哦 ，Genifique 很重要 ，Sensitive 很重要 ，Genifique 很重要 ，After Carefic 不要忘记好吗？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介绍我的 Target，My Target，Every Mega Expert you need to know your target is one liquid foundation，one cushion for every customer， 每一个顾客都要有一瓶粉底液。 再加上一个 cushion 让他回去。但是要 how to recommend to our customer? Let's take a look. We separate three kind of customers, 三种不同的顾客，就是依照皮肤不同介绍不同的产品，有油性肌肤、混合性肌肤，还有干性肌肤。干性肌肤。Oily skin, combination skin, and dry skin. Dry skin. Okay. Okay. 那 oily skin 的最重要的特征是什么？来，婷婷，油性肌肤的皮肤特征是什么？比较容易泛油，然后长痘。好，没错，比较容易出油的肌肤，毛孔很多，然后有痘痘的肌肤，那要如何先介绍 Carefic 给他？ 键盘，你不要忘记解除静音哦。
现在可以听得到吗？可以。像我们混合性肌肤用这个的话，可以让我们的肌肤四周抛光，一周就可以抛光，让我们肌肤更加提亮，混合肌更好的去吸收。没错， good。 所以呢，今天呢，我们如果油性肌肤的人，你先推荐它，因为它能可以让你的水油平衡，然后而且可以再让你做四周的抛光之后呢，那如果你想要拥有一个更完美的肌肤，我会建议你在后面使用 Time Miracle，不，Time Idol，因为呢，它可以让你维持18个小时以上的持久不脱妆 ，long lasting， no pores， no transfer， so even you wear the mask， don't worry about it， so you still can have the beautiful makeup after all the makeup， OK？ 有没有问题？没有。好，所以。 这边呢，这个 PowerPoint 我会等一下分享给大家，所以你们等会呢可以稍微再读过一次这个 PowerPoint。那下一个呢，我们要提的是哪一种肌肤叫做混合性肌肤 ？Combination skin. So 有没有人可以 ？Who can introduce what is special about the combination skin? Okay, let me. 来找谁呢？ Dennis， 你帮我介绍一下什么是混合性肌肤。比如像换季的时候，洗完脸之后呢，有的时候会紧绷一些的话，皮肤是比较偏干一些。没错。然后一到下午，早上很紧绷的时候。 那种状况以外，一到下午的时候，皮肤的油脂它分泌过多的话，比较偏油，所以混合性它是分季节的时候偏干偏油。好，有算是正确，但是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因为你讲到偏干偏油，有没有人可以帮我分享一下，到底是哪里干哪里油呢？来，那我们来找，来，你没有机会了 ，Dennis， 来，我们找。 谁呢？来看一下啊。OK， Sola， Han Sola， Han Sola 씨，안녕。 Sola， Yeah， Can you introduce what is combination skin？ Microphone， Microphone。 Sola， 마이크 켜세요。 안녕。 네， 안녕하세요。 这边是 combination skin， which part oily， which part dry？ 这边是油，这边是比较干。没错 ，good job， 我都给你提示了 ，OK。 所以呢 ，Dennis， 我跟你说，如果下次我们要介绍，因为你是混合性肌肤 ，you are combination skin，so maybe you will feel a little oily。 From your T-zone, but when these two sides, your cheekbone will feel a little dry after wash your face. So you belong to combination skin. 你属于的是混合性肌肤，一样也可以使用 Terrific. 为什么？因为呢，它可以平衡你的水油平衡。这个是你可以介绍的。好，那介绍完之后，你就可以推荐是 Time Miracle or Time Terrific. Will be launched at May 五月的时候才上市，但是在 before Time Terrific， 你们要把 Time Miracle 全部先卖完。如果你们不卖完 Time Miracle， 它不会上市。OK， 所以请加油，你们的工作就是要卖 Time Miracle。OK？ 太感动了。What？ 好的，那我们来看下一个 dry skin，dry skin， 苏总 ，What is dry skin tone？喂？肿脸不干？啊？肿脸不干？苏总，苏总。
Tissue. Show your sounds. Hold on. There you go, Sujong. Sujong, what do you have? Okay. How? Sujong. What is a dry skin? 건성 피부 어떤지 얘기하시면 돼요. 아, 건성 피부는 스킨케어를 넉넉히 해도 당김을 계속 느끼고 메이크업을 해도 보송보송 많이 건조하게 피부가 들떠 보이기도 하고 피지가 많이 부족한 피부들이에요. 변신 피부 비타. 어. 어, 괜찮아요. 翻译。 说唐信，翻译。啊，我帮你吗？对，还有中文的没有？ Okay, okay. 没有人听到。啊，不 ，OK OK。组长说，这干性皮肤的时候非常干，经常不舒服啊，所以这个花掌的时候非常不舒服的。啊，就 OK, okay.。好的。好，干性肌肤呢，其实最容易发现的地方，你只要看到客人有这个小斑点，有雀斑。一定就是干性肌肤，懂吗？不管你看到什么样的一个女生，你只要看她到她脸上会出现有斑点的女生，她绝对99%是干性肌肤。所以干性肌肤一样会推荐是 Carry Fit, 因为呢它可以让你的皮肤做四周抛光，可以让你的皮肤比较明亮一些些。OK, 所以你推荐 Carry Fit 也是 OK。那接下来你后面的话你就可以推荐的是什么 ?Absolute 系列。因为皮肤已经很干，它 very dry skin, so you should recommend Absolute. With the skincare inside,And you can feel your skin more smooth and with the aurora, 就是我们说的欧若拉。等一下我会告诉你什么是欧若拉哦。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OK。我们走，现在要学三个女神妆。有没有人可以帮我念一下是哪几个女神呢？我来看一下哦。那。哎，我要去哪里找？No, OK, 好。水果花这个马上就唱。好，一共几个呢？我来看一下。嗯，一等一，一个 K 啊，更错的。Venus， 第一个有没有看到是什么女神？苏姬。什么女神？苏姬。苏姬，对，他下面这四个中文看得懂吗？我呀，恒光女神。恒光女神。恒光女神，恒就是持久的意思，就是你维持一整天都看得到很漂亮的光泽的，叫做恒光女神。像我现在的。恒光。所以她就是差 idol。我们叫她恒光女神，恒光叫做持续24小时都在发光，恒光女神，来一起念，恒光女神，恒光女神，没错，它是属于油性肌肤到混合性肌肤可以使用的妆，叫做恒光女神。然后呢，自然透亮无瑕肌，这里。好 ，OK 吗 ？OK。自然透亮无瑕肌。那我现在来讲，会跟会中文的人来念一下哦。那我来。一个谁会说中文来？极光女神，美善美善，听得到吗 ？Yeah， 就是你，美善，美善，帮我念一下，什么女神？恒光女神。好。混油皮喷瘦，挚爱挚爱啊，挚爱混油皮挚爱持。
持妆不假面，自然透亮无瑕肌。没错。嗯，好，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看我们的欧若拉喽，极光女神，大家一起念。极光女神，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来找谁呢？嗯 ，May I ask if the three？ 我还没有看到 ，check， 有问题，我要先来看一下。好，什么 ？May I ask if the three different mega star has English name or not？ 我们请问需要用英文 来介绍 给中国客人吗？哎呦，易老师， 我如果你需要英文的话，我觉得可以帮你就是特别想一下，就是把它翻成什么样的英文，或者是把它变成是你可以用 Tongue Idol Godness 也是可以，或者是 Tongue Miracle Godness， 然后 Absolute Godness。OK， 或者是你可以直接把恒光女神直接翻成用拼音来拼上去也是可以。OK， 好 ，Got it。那我们来看第二个，就是混合性肌肤 to dry skin。Nani， 帮我念一下。极光女神下面那几句话，帮我念一下。哎，你要把你的麦克风打开来。干皮最爱，可以听得到吗？可以可以可以，听到了。可以。干皮最爱水润光泽肌，通透弹润女神肌。通透弹润女神肌。通透弹润女神肌。没错，好，所以呢，极光女神她最大的重点就是，你如果使用我 Tongue Clarific， 就是用这一个极光粉底液，你如果今天使用它的话，你一整天都可以非常的水润，然后而且 Q 弹，尤其对于如果你的皮肤比较干的女生，她很喜欢有光泽，就是给他一个皮肤很像发光师的感觉，在他的脸上，欧若拉，就是极光女神的感觉。OK， 好，接下来另外一个叫 Absolute， 我们叫做精致女神。精致女神，那它里面有高端的护肤精华，然后还有添加了黄金微粒在里面，这个很重要哦，黄金微粒。黄金微粒有黄金的成分在里面，所以提拉修护逆龄肌，逆龄肌，我会把那个拼音再放上去，所以这个之后我会再分享给你们。所以这三种不同的一个方式呢，就是如果你遇到油性肌肤，请你先卖它这个，之后再卖Tongue Idol。 第二个就是混合性到干性肌肤，一样也是先卖 Terrific， 然后连锁到 Tongue Miracle 或者是 Tongue Terrific， 等你们有 Tongue Terrific 就卖 Tongue Terrific， 那现在还是 Tongue Miracle， OK。 然后呢，如果今天是遇到有您就是想要有护肤的功效，或者是她的皮肤比较有特殊需求的女生，你一样也是先卖 Terrific， 让她皮肤有抛光的效果之后，再告诉她如果今天想要让她的皮肤有护肤的效果，而且要顶级的一个成分，甚至要让她有皮肤有可以吸收到保养品的效果，上妆同时保养就卖 Absolute， 可以吗？可以。然后提醒大家 ，Absolute 的 Foundation 100号跟110号会缺货，因为要换包装了。The package will renew. The 100 and 110 will discontinue. 就是卖完就没有了，要记得哦，哈。那如果粉底液没有的话，就卖 cushion。
OK 吗？嗯，有没有问题？没有。好的，很棒。所以呢，你可以看一下我们的主题，我们的这一次呢，唱 carry fee， 唱 carry fee 就是很像这个，就叫做 oh nice， 叫 holographic。我相信你们有上过课的人应该有知道这个叫 holographic， holographic， 对不对？好，接下来呢，等一下呢，我们要来玩游戏。那我们在玩游戏之前，我们要先把我们这个再提醒大家，我们会有新的 mademoiselle， 四个新的颜色，全部的国家都会上市，但是只有海南跟 China， 就是秀文、宋林，然后宪满，然后冰冰跟静涵，你们没有。嗯。但是你们还是可以知道一下，也许可能之后就会上市了哦。其他的人呢，你们会看到我们会有四个新颜色来了，会有 Mademoiselle 196。嗯。196就是一模一样，完全一模一样，就是196的颜色，所以会有196、274这两个主打色，然后还有236、156，这个你们可以记一下。然后呢，这边168、525、228、301这个都会一直卖，但是这边你把它看一下。157、368、382、398这个会停产，就换成旁边这个。老师，为主播 ，Make you 主播，我想知道这些色，新的色 ，Last page， 之前那个 page， 之前的 page， 上一页。好。哎，好美嘞！这些颜色是一样的名字吗？中国的。谁在乱画？谁在帮我乱画？奶茶色是什么色？谁在画我的 PowerPoint？ 啊，Sorry， is it me？ 应该是你哦，只有你会做这个事情。哦，对不起，是我，我会猜，很好玩呢，可以猜。帮我擦掉。Undo，Undo。你说什么？我想问，这些很美的颜色是不是还是叫奶茶色？274就是奶茶色，196就是番茄色。那274就是你们可以说是奶茶色也好，也可以，我个人是比较喜欢跟客人讲说这个是贵妇唇。贵妇唇。如果有那个 Kiss， 你帮我把在那个 chat 里面帮我打上拼音，然后还有中文。贵妇唇，那么其他的 drama mat 啊，那些也是胡萝卜色。那么那 BA make up expert 他们怎么说？不同的质地吗？对，你要介绍给不同的群组，比如说像现在老实说，年轻人 ，young generation they still into matte results， 还是喜欢。雾面的一个妆感，对不对？所以年轻的女生她还是 持续想要找196，196接下来都会有五种质地的196，所以依照不同的客人需求，你可以推荐不同的196，像274也会，目前也是有不同的种类，比如说有 cream， 有 matte， 然后有 shake， 像 mademoiselle 这个颜色都是有不同的。质地，所以你都可以推荐给不同的需求的客人。嗯、那我们怎么样区分？就是会不会说这个是小姐姐，奶茶，还是小姐姐？小姐姐，所以小太太就不可以插小姐姐奶茶吗？没有了，其实因为这个是 Madam Shine 嘛。每所以我说是它的 texture 不一样。所以每一个客人的需求不一样，如果你嘴巴很干的女生，当然会推荐小姐姐唇膏会比较保湿。嗯，理解。然后如果她是年轻的女生，喜欢玩颜色，喜欢颜色比较明显的女生，就可以使用 drama matte。所以依照顾客的需求不同，我们可以推荐不同的质地的196跟274给他们。嗯 ，OK， 好。嗯，所以这两个还是中国最主打的颜色，对吗？其实是啦，全是就是目前亚太区都是喜欢这两个颜色。
那我们请中国代表，我们看中国代表来，王彪彪，王彪彪来发个言吧。你们中国区喜欢一九六二七四多吗？挺喜欢的，一九六跟二七四的话会比较找的人蛮多的。其他的颜色多人买吗？其他的颜色可能有些偏紫色调的，他们亚洲人可能就是我像黄皮的人可能就是有点不太接受，但是其实给他们看过之后吧、okay. 有的会有接受得了，因为其实紫色调的话其实会更加的提亮肤色的。 OK， Olivia 躲在 Ted 后面。哦、oh.好，所以呢，其实谢谢冰冰。那我们来派一个就是东南亚的代表好了。那婷婷，婷婷，婷婷，你们那边的客人怎么样？打声招呼吧，大家还不认识你，是 newcomer。Hello， 大家好，我是马来西亚的婷婷。马来西亚的婷婷，马来西亚的婷婷，嗯嗯，我们这里也是一九六比较好卖，还有二七四，还有现在目前的那个零三也是很好卖。零三号是 Ruby Cream 吗？嗯、对 ，Ruby Cream。好，嗯，感谢。那马来西亚的讲完 ，P I S Are you there？ Yeah，P I S P I S。大家好。How about Thailand? Everything all right? Yes, but too quiet. Now the airport is already closed. Oh, so you don't need to walk? No. I have long holiday. For how long? This month I work only 6 days. 3 days only? 6 days only.6 days. Oh, I envy you. I really want to take a holiday. My boss, Janice, can I take a holiday? I will give you good news. I cannot go out. Only stay home. So everyone, please. Yeah, same Malaysia. Take yeah, care. Milk, you have to take care. Ice, you have to take care. Yes. Thank you. Everyone need to take care. 每个人都要照顾好自己的身体，好吗？好，那我们接下来换下一页。这个有没有问题？会停产的四个颜色，请你一定要记住，就是157、368、382、398。These four color will discontinue and replace by new four colors. Okay. Just take a note. Okay. Okay. Already note. 好。So the most important still 196274。Okay, then you can see the color. It's okay. Here, this slow-moving item. So from marketing, our Lancome marketing asked me to remind you what is a slow-moving item. 你们要特别特别注意，尤其是 Mega Expo， 我们有一个责任。You have a responsibility because you are Mega Expo. Okay.你们的柜台会有一些比较慢的一些产品 ，slow moving item。我看一下，严，你现在还在柜台对不对？对。帮我看一下你们柜台还有没有228301这个颜色？228没有。卖完了 ，good job， 很棒。卖完了。301呢？没有。哦，卖完了 ，good job！ 哎 ，marketing 有没有人在看？然后我们已经很努力卖完了 ，marketing 有好像有一个，还有一个啊、哦，好像有一个，一个没关系，一个很快就卖完。还有、那另外一个 very sensitive， 一个，Lucker 你还有吗 ？Lucker 有很多很多，Lucker 很多，所以呢 ，Mega Expert please do me a favor， 每一天上班。每天至少卖一支拉克好不好？客人没有，一天一没有客人啊，客人没有，对呀、啊，没有客人，对对对，没有客人 ，no customer，no customer and no need to walk right，
没关系啊，如果你们有上班的人，其实尽量，因为我们现在 slow moving 就是 Mademoiselle 有一些颜色没有卖完 ，Lacquer 是很重要，就是卖的不好，但我个人很喜欢 Lacquer 这一个产品。那 Drama Mat 515跟516有货吗？有，柜台很多吗？有，有谁在柜台的 ？Who is in your counter now？ 有，谁在柜台？我看看。有没有人在柜台？他们一些没有啊，没有人在柜台。好，那没关系。麻烦你们记得一定要把该卖的先卖一卖，好不好？然后接下来呢，旁边会出现新的一个这个小小的旅行套装，那就是有13226427878，然后会有送一个很漂亮的化妆包。OK， 我们要准备的更加多的东西才可以 interactive。这个呢只有 Korea， 所以我不想讲。嗯，这样的，如果太多人真的很难，也不会很长。OK， 好的，对 ，everyone。接下来呢，给你们一点时间。I hope some the newcomer can you say hi to everyone because this is our first time to see each other。这是我们第一次所有的新的所有的 Mega Expert 可以看到大家嘛，对不对？所以我希望大家可以稍微打声招呼。所以现在有谁呢？我跟你讲，我先来创名一下，谁是新进的？那婷婷先吧。哦，这在我的表上。Hello。婷婷先，好。婷婷。Hi。好。跟大家打声招呼。Hello， 大家好，大家照顾身体哦。好的， Hi。 然后还有谁是新的？我看一下，谁是新的 ？Miso， 你也是新的，来，美善，美善，对，大家好，有，我是邱明山，见到你们很高兴。Hey。嗯，好的，很高兴。好 ，Manex。Hi， 我是 Venice， 我是来自马来西亚，很高兴。马来西亚的，讲话大声一点，讲话大声一点。信号卡哦。好卡哟、哦，很多人就对了。OK 呀、啊，我们听得见 ，Venice。Hi， 我是来自马来西亚，我是认识你们大家。Hi, welcome to the makeup team. The most fun and energetic team. 她很会化妆，非常棒。欢迎你。好。Sohi。Sohi, 안녕。Hi, 你好。她是一个非常 crazy 的一个 mega expert. I love her. 도라이도라이춤한번쳐주세요네도라이춤한번쳐주세요웨이브疯的她疯的 Dancing Queen Dancing Queen, OK 跳舞李苏中苏中苏中 Crystal HiHello, 안녕하세요안녕하세요저는한국제주도에있는김수정이라고합니다是济州岛的哦，我们可以去济州岛玩。哦、oh, yeah. ，Jeju Island. Yeah. 열심히하겠습니다만나서반가워요네반가워요好，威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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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llo， 大家好，我是来自马来西亚的威气。威气。也是新进的，然后也是化妆很漂亮哦。谢谢，照顾好自己身体哦。大家都要照顾好自己身体哦。嗯，好，下一个来，刚好脱好口罩，美玲来一下。马上被我 cue 到，有没有？美玲，美玲，美玲，美玲在柜台哦。你好，能听见吗？听见。好，我是在韩国的美玲。嗨，他是在 Hyundai 现代，嗯，现代，我在江南，江南的，江南很多帅哥，很多帅哥也很多美女，Welcome，Welcome， Welcome， 然后还有谁？
谁是 newcomer？ newcomer 在哪里？현지。我的。有些人没有写名字，我看不到你们是谁。현지呀。현지어디예요？我找不到。현지어디예요？不见了。현지마이크켜주세요。현네。괜찮아요没关系，那我想要 cue 一下静涵，还没有说话。鲁静涵小姐 ，Hello， 小姐，我也是 newcomer， Wake。啊，你也是 newcomer， 哦，对。哎呀 ，We need to introduce our new coordinator. She is Ruby. Welcome, Ruby. Hello. So Sandy， 她现在就是高升了，她去就是变成是一个非常 very important position。现在是我们的 newcomer， 叫做 Ruby。Welcome, Ruby。大家好，大家好，很高兴看到你们的脸。Ruby。他是负责他送礼物，还有发那个 uniform 寄给你们，很重要的人，要记住他的名字 Ruby， 就是我们的 Ruby Cream 的口红，同一个 Ruby 吧。没错，你们的这些产品啊，都是 Ruby 送过去的，所以要好好巴结一下 Ruby， 知道吗？好啊，不要得罪 Ruby 哦。只要看到 Ruby 说 Ruby， 然后就会有礼物了哦。是吗？那我要好好巴结 Wick 跟 Janice 咯。Janice 也很重要，耶、yeah, ，Janice。好， yeah, 所以呢， of course. 现在呢，其实呢，我们 newcomer 等一下我们来介绍一下，因为现在我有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时刻。等我一下嘿。这个我讲，走过来了，两个人。等一下，你们先准备一下那个你们的产品跟刷具。你们现在，因为等一下我们要来练习我们的妆容。你们先准备一下。准备好了吗？最亲爱的 Sammy， 我们 Sammy 老师的 birthday， 所以呢 ，Sammy 老师 ，Happy birthday， 生日快乐 ，Thank you， 生日快乐 ，Sammy 老师因为见不到你，生日快乐，点个蛋糕给你，老板，生日快乐。总共有五个蛋糕，有没有？第一个 online birthday party， 有五个 online birthday party， Kiss， and， Minjong， Hora， 还有我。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Yeah， 继续美丽。Sammy 老师 ，Sammy 老师在哪里？Yeah.
Timmy 老师，你自己就是假装吹一下蜡烛吧。真的是不是吧？那就假的。你假装吹一下吧。那你帮我了，我先许个愿。我帮你吹，你许个愿吧 ，Make a wish。我希望我们可以一起唱生日歌吗？一起唱生日歌好不好 ？Everybody。Let's sing a song for Sammy. 要 unmute 啊，主持、主播 unmute， 让每个人都 unmute。Hold on, hold on. I try. 不知道会不会有 echo？ 哇，明总好厉害啊！明总，什么？我要怎么样 unmute 嘞 ？Unmute 每一个人。Unmute everyone. OK. Yes.、Unmute all.Okay, let's sing a song. One, two, three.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Tammy. Happy birthday to you. I love you.노래부르고생일축하합니다谢谢 Amy 吹要吹一下吗 OK Make a wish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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许愿 Coronavirus 快点 finish 你准备要吹了吗？我我手很酸，要吹了吗？吹洗了吗？吹了吗？吹了。可以下班了。下班了。而且一个人要吃完五个蛋糕，有点累。OK， 好的。哦，有宝宝的声音呢。我有听到小宝宝的声音呢。对，我有听到嘞，宝宝想吃蛋糕。Who's baby? Who's baby? Who's baby? Is you Lenny? 不是我，不是我。Sorry. 肚子里面的还没出来。Dion, you a baby? Dion, who is baby? Okay, okay. 哎，到底是谁啊？好可爱哦。谁的 baby? 好，没关系。那还记得 Q2 的 Grooming 吗？我们现在要来练习。You ready? Everyone? 我一直听到小宝宝的声音，好可爱。OK， 所以我现在把你们所有声音都关起来了。等一下呢，想讲话的人，你记得把它自动 解除那个静音。来 ，Janice， 我先把你打开来，因为你一定有话要讲。等一下，哎，等呢？怎么开 ？Janice， 你打得开吗 ？OK， 可以啊。好，那 Artist。你也帮我把你们的麦克风自己打开来哦。OK 吗 ，Artist？ OK 了。OK 哦，所以刚刚那个 baby 的声音是 Adeline 的 baby 哦。好的，那我们现在因为在练习之前呢，我想要先跟大家来了解一下。你有没有在柜台上遇到什么样的问题，或者是你在化妆的时候，或者是服务客人有遇到什么样的问题呢？有问题的人可以举手发问，没关系。어떤문제가있었는데그러니까우리한테지금물어보는거지주트가有没有什么问题啊？如果你们想要就是用说的也可以，你也可以打字，你打在那上面，如果我会看到我就会告诉你们。好，
海南的奇迹粉底液卖囤货太多，清不完。哪个？很好，就是基本上呢，奇迹粉底液，我觉得它基本上它本来就很好卖。那因为现在目前的其实国内，我觉得一个好消息就是中国他们不会上市 Tan Carrific， 所以 Tan Carrific 的粉底液跟气垫中国是不会上的，所以你们还是有持续的机会，就是可以卖奇迹粉底。那如果今天客人都在找持妆粉底，这也是好事，没有关系。但是你可以跟他们提供一下，就是说，哦，其实呢，你们现在每天戴口罩，皮肤的状态也是很干。那会建议大家，其实如果你觉得皮肤干的时候呢，奇迹粉底液它可以让你的皮肤充满了水分，然后保湿度更高，你戴着口罩都不怕皮肤变干。这是另外一个方式，可以介绍给中国的客人。OK 吗？所以这个中国客人的话应该是秀文，然后宋玲，然后宪满，然后冰冰，然后还有静涵，你们都可以这样子回答客人，可以试试看。 OK， 好，还有没有问题？尤其是海南海口机场，嗯，我了解，嗯，你们就试试看咯。哦，好，接下来呢，我们一起来化妆好吗？先准备一个底妆，你们可以选择 Absolute Cushion 或者是任何一个 Cushion。 那我们先做一个打底，我现在是先刚已经先打底完了。因为呢，我听 Artist 讲说这一次的 Q2 你们喜欢吗？ Q2 的 Grooming， How do you think about Q2 Grooming？你可以说话，没有关系哦，你们可以说话。有没有问题 ？Q2 grooming 没有。好，那现在你可以看，我把这个先关掉。你们可以看到我的画面吗？可以。就是你看 Vic2。看得到 Vic2 吗？你就在 Vic2 那边点两下，应该就可以变成是大画面。可以吗？可以。好了，可以了。可以变成是大的画面，对不对？对对。好，那所以我现在这样子的话，你们应该看得到吧？看一下我自己的手机可不可以放大。哎，等呢，我看看哦。我自己是看不到我自己的。Whatever， 那我两边都开好了。很清楚，对不对？好。镜头这样，对。这样子看到很清楚吧，哈，好。那今天呢，其实这个最重要的这个妆容呢，你一定要是要让你的底妆先是非常的干净的一个底妆，所以呢，我会建议大家先做一个打底在你的眼睛下方，不用全脸均匀的话，这是一个小技巧，你先把你的眼睛下方这边容易掉粉的。你听不到你的声音。对，听不到。听不到，你移过去那个手机那边会听不到你的声音，你可能要靠近一点点。我看一下哦。这样可以吗？啊 ，OK。听得到我的声音吗？可以，可以，可以。听到。这样听得到了哈。有回音哎。你关掉电脑那台的声音好了。等一下嘿。电脑关静音。这样可以吗？可以，可以，可以。这样子没有，这样听得到了。OK， 这样听得到。好。所以呢，我刚刚讲的就是，如果我们今天要画这个 grooming 的话，我会先建议大家，如果你帮你自己画，或是甚至如果有机会帮客人画的话，你先轻轻的做一层打底在你的眼睛下面这一个 triangle area，
先轻轻的打底，因为全脸还不用打底，你先就是在这里下面打底之后，只要薄薄的一层，等一下你就不用担心你的粉会掉下来。然后可以选择任何一个颜色的眼影。对。好，我今天选择这个眼影。这个颜色呢，一开始你们可以选择一个是珠光的颜色。那珠光的颜色的话，我会选择这中间这一个颜色，这个比较漂亮。好，所以呢，你就可以先做一个打底。我们先做一个打底。哎，我是不是要放一点 background music 比较好听一点？就没有音乐也怪怪吼。我们来播个音乐。我要播你们最喜欢的音乐。你们最喜欢的音乐。这一个珠光呢，就是先打底。有在画了吗，大家？OK 吗？那我们换下一个步骤咯。所以现在呢，我们这个 grooming 其实很简单，你就是先做一个很漂亮的这个颜色的打底。我把灯再亮一点，你可以看得更明显。就是这边先做一个打底之后，然后呢，你可以选择，彩妆师真的要很会利用刷子哦，所以你们记得选择另外一个小支一点的刷子。OK， 选择这个小刷子，圆的这种小刷子，然后呢，你可以加上这一个咖啡色，看你今天想要就是画的比较明显一点也好，或者是比较淡一点也好，都可以。你在这一个地方，尤其是特别是眼头的地方，你加在这边眼头，然后眼尾，大概是这样子，眼头、眼尾，你先把颜色加上去就好了 ，OK。然后用这样子松松的刷子 ，OK， 用比较松的这个刷子，然后转 ，Turn your brushes。旋转它，然后你就尽量把它往上旋转。把它做一个非常简单的晕染就可以了。眼尾也是。然后你可以不管是逆时针旋转或者是顺时针旋转都可以。就会自然
看得到吗 ？OK。然后你睫毛膏再刷一下，就很漂亮。有看到吗 ？Any questions？然后呢，最后你把这个眼影画好，我们把气垫或者是 cushion 在眼尾这一块，因为每个人的眼型不同，我会建议大家就是把后面这一段把它清干净，把它这样子拍上去。你就会看到你眼睛是往上的。OK， 这样你就可以画出一个很漂亮的眼影。OK 吗？有没有问题 ？Any questions？ 有没有问题？没有。老师的不用画眼线吗？眼线呢，基本上呢，如果你们习惯有眼线的女生，当然也可以画眼线。那眼线你可以一样的方式，你可以把这个比较深色的眼影，比较深色的眼影，然后把它沾水。嗯。好，我就用 Jennifer。我用 Jennifer 沾了 Jennifer 之后，然后把这个深色的颜色然后把它放到我的睫毛根部。OK 吗？这样子其实很简单，因为这一个方式呢，我会建议大家这样子使用的方式是，如果你今天没有鼻子的话，打一打之后你鼻子就会跑出来了，尤其是这一老师，嗯，我前面后面这样对打圈之后，看起来我的眼睛被打的一圈那种感觉。对，所以很重要的就是你这边中间这一块要 很亮，然后你眼尾这一个不要这么高，你现在画的是有点太高太高，眉骨下方一定要是干净的，因为你现在的重点是你的眉骨下方颜色都是黑的，所以如果你想要让你的妆很干净的话，眉骨下方这边一定要用粉底液或者是气垫，你把它你看哦，你把它这样子稍微刷一下，你把它刷开，你的眼影才会有渐层，就不会感觉到是被打的。
老师听不见你的声音，听不见你的声音，老师听得到吗 ？OK 了，可以吗？可以，可以。好，我刚刚说，哎，所以我刚刚讲到哪里，你们听不到？就你前面讲的那一段话，应该要重新讲，都没有声音。OK， 我刚刚呢说，如果你们今天画这个眼影，会觉得好像被打到，像刚刚那个妍恩说话，好像自己画完被打到。那你们记得一定要做一件事情，就是你们画完这一个眼影之后，因为眼尾有时候你们可能晕的不够好的话，就是晕太高，你们要把它放在你们的眉骨下方这边，记得用粉底液或者是气垫把眉骨下方一定要做打亮。你打亮之后呢，才会让你的眼影这个深色是这样子的一个晕染，上面是干净的，那中间是明亮的，然后眼头是有黑深色的晕染，这样看起来才会有一个渐层，不然你整片黑黑的就会看起来像被打到的感觉。有听到吗？听到。美玲画得很漂亮。嗯，好。然后呢，今天你在画的时候，我会建议大家，就是每一个客人来到柜台，你应该没有太多的时间可以帮他化妆，所以呢你要如何帮客人说，哎，我现在帮你画这，就是介绍这个眼影的画法，有怎么样去吸引到客人？你可以跟客人说，今天你不需要花太多的时间，你只要用一个浅色珠光先做一个打底，然后你想要让你的鼻子看起来高一点的话，前面这边就是你在眼头就加一个深色，随便加就好了，跟客人讲随便加，你的鼻子就会变很高。那你想要让你的眼睛更有精神，眼尾加上一个深色，但是颜色是加上去。你加上去之后呢，记得跟客人讲说要拿一个松散的刷子，比较软的刷子，然后直接把它做晕染，眼头做晕染，晕好，然后眼尾也是做晕染。其实呢，化妆有一个很重要的地方，就是你们一定要清理你的妆容。不管你今天想要画多夸张的眼影，要多大的一个范围都没有关系，你只要这样子画上去之后，最重要的地方就是一定要清理妆容。眼尾的这个地方，把它这样轻轻的拍，你看我这样一拍，然后它自然就会产生一个很漂亮的干净的这个弧度的线条，有看到吗？把它这样轻轻的拍上去，你拍完之后那个线条出来，然后两边的眼睛就会达到一个平衡感。眉毛下方也是把它清理干净，把它轻轻的把它清理干净，你这样的话你的妆看起来就会很自然。然后再拉一条眼线，再拉一条眼线上去，我要把我那个充电一下。哎呦啊，哎呦哎呦哎呦。你们现在完成什么地步了？为什么这个电这么不稳定？
一直闪一直闪。OK 吗？画好了吗？大家？好了。如何？个人觉得还蛮美的哦。好，接下来是我要送奖品的时间了，你们最喜欢的时间了。你们现在呢，有没有人可以告诉我，我们今年最重要的 skincare 产品是什么？婷婷 ，Carry Face。马上有没有？马上就是举手，有没有？要举手。要举手啊 ！Raise your hand 啊！婷婷说是 Carry Fit， 没错。Carry Fit 是今年我们最重要的一个 skincare 产品。好，婷婷你现在得一分，所以 Sammy 你帮我记起来，谁有那个哈？等一下，我换一个麦克风哦哈。可以，等等，听得到我的声音吗？小声，很小声还是？听得到吗 ？OK， 听得到我的声音哈。嗯，听得到。好，所以有没有人可以帮我介绍一下？如果我今天客人是油性肌肤，你要怎么跟客人来介绍 Carry Fit 这个产品，然后再连锁销，再跨品项销售到彩妆的部分。Thank you, Alza. If your customer is oily skin, oil skin, how can you introduce Carry Fit to your customer and cross-selling to makeup? Thank you. PIs, PIs.Okay. So, can you introduce? No. PIs. Yes. Can you introduce what's the skin tone of oil skin? For oily skin, right? Yes. Now, how can you introduce Carry Fit to oily skin? Okay. Because Carry Fit have a little bit oil inside the Carry Fit. Before you check the Carry Fit and then use with the cotton to hold face, the oil in Carry Fit is balanced skin, oil skin, oil in the skin. Yes, it means your skin is not oily anymore because your skin is already get the good oil. Yes.Yes, then, right. How do you introduce the mega to the oil? Okay. Because then you know ultraviolet is like a longer lasting foundation. Yes, and how to say it's not transfer. Mm-hmm. Yes, it's not transfer. Yes, it's not transfer and long lasting and coverage. Mm-hmm.Good. Correct. Okay, you can get the one. Okay, I give you one cushion. And Tingting, you can have the one cushion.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The Carry Fit cushion. 你们都还没有上市呢 launch yet. Okay. 谢谢谢谢 Next, who can introduce the combination skin? 混合性肌肤要怎么样推荐？我来看看，我看看，栋梁，栋梁，你要解除你的静音，好，我帮你解除了。
好，叫我呢？是大理了。如果今天客人是一个混合肌的皮肤呢，那我们知道他肯定是 T 区会有泛油，然后毛孔也比较粗大，但是呢面颊又会有干燥的情况，所以呢今天我们的极光水就可以改善他的肌肤的水油平衡，然后同时可以给肌肤有一个自然的抛光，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建议客人可以混搭我们的奇迹薄纱粉底液，然后可以打造一个通透弹润的女神肌。Good, Kiss, 帮我登记一下，宋琳也可以得到一个新的极光气垫。Thank you. 好，那如果是干性肌肤呢？谁要挑战一下干性肌肤要怎么样卖？哦，有人 raise your hand， 我看是谁哈、啊？谁是 raise your hand？ 你手是我。我要去如何看到那谁举手了？是我了 ，MUE 吧？阿 MUE 吗？阿 MUE 来，阿 MUE。是的。我要先取下我的手，放下。首先，如果是干性皮肤的话，就可以它的皮肤呢，这里位置会有点斑点的位，有一点斑点，而且呢，它是比较干的，会掉皮。那如果这样子的话，可以先用 Genifit 的，可以，因为它可以做抛光，然后呢，就再用我们的APAC Absolute 的粉底液，因为它里面含有那个黄金微粒的精华，可以帮你做提拉跟瘦骨。没错，很棒。Good, so Amu 你也可以得到一个气垫 ，Anne 老师帮我登记一下啊、哦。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因为有特别的一个怎么说，我们有一个刚刚有说过，我们要特别针对不同的客人，然后要介绍不同的产品给他们，但我们会有不同的一些用字遣词嘛，对不对？所以呢我想要请问的就是，有没有人可以帮我介绍如何介绍这个我刚刚有提到的三种女神，有哪三种女神？苏琪，晨光女神，极光女神，金枝女神，金枝女神，好的，很棒。所以刚刚是谁举手？我 ，Penny 吗？是。OK， 好 ，Penny， 你帮我介绍一下什么叫做金枝女神？金枝女神就是。我们会推荐他用 Absolute Foundation 的，就他皮肤相对来说是比较干的，然后会看到他的脸颊这个位置是有小斑点，然后还会看到他的皮肤相对来说会有一点干，我们会推荐 Absolute 的产品给他，因为他里面会有一个黄金微粒，它可以紧致我们肌肤，还可以提升肌肤的光泽。 Good， 很棒，登记起来。谢谢，再送你一个。好，那谁来跟我分享一下什么是极光女神？阿拉，阿拉，阿拉，阿拉 ，What is 极光女神？阿拉奥迪哦。哎，耶！阿拉，哎 ，So what is 极光女神？Okay, one, two, three. Okay, pass. 极光女神 ，raise your hand. Say.美玲，就是让那个你的要那种有混油皮肤，要有一个通透弹性的皮肤。嗯，是这样吗？
就是特别薄，然后让你的皮肤特别有光泽。然后呢？然后，极光女神是什么样的一个肌肤的感觉？就是特别亮，然后特别薄，特别通透。特别通透 ，OK。对。所以是适合什么样的肌肤的人？适合那种混油皮的。那皮肤的客人，确定吗？对，干皮，缝合肌。我要把你的这个气垫啊，然后那个气垫就是里面把它拿出来，然后送空壳给你，因为你答对一半。有没有要帮忙美玲？谁要帮忙美玲？快点！是干皮，干皮。谁在讲话？谁在讲话？啊，日本的小马了。日本人谁我不是日本人啊，我在日本的小满啊。啊，面上啊，我没有看到你，你没有开镜头对不对？哎呦，我现在皮肤有些过敏，都是大红包。我才在想说 Where is Japan team？ 我都没有看到任何 Japan team 的人呢、欸、我在偷偷的看着你们啊，偷偷的看 ，OK， 面上面上，你说，极光女神就是说，干皮，介绍干皮，然后贪库拉利皮格，就是那个foundation，然后主打就是通透坦润女神肌，对吧？没错 ，Good， 好，面上你也可以得到一个，好，刚刚那个美玲也给你一个啊、哦，有回答就有了啊、哦。好，接下来呢，谢谢，我们来看一下恒光女神。恒光女神要是怎么要负责给谁呢？我好像是看到谁在举手，有两个人在举手，一个是 Dennis， 一个是线满。好，线满先。哎，我点一下。恒光女神的话是自然透亮无瑕肌，可以打造奶油肌，然后可以持久。斑乌哑光的一个妆，这就是我们的恒光女神。Okay. 适合所有的肌肤，只要你想要拥有奶油肌。好，那 Dennis 补充。恒光女神就是一般推荐持妆粉底，它是可以一般推荐混合肌和油性肌肤，它可以持妆的同时，它是半哑光状态，也可以彩现那种光泽感，而且18个小时可以不脱妆持妆。很棒，走、so, 那个 Kiss， 然后还有波浪，帮我登记一下哦。Please make a note who is the correct answer, and I will send the gift to them. 好，所以呢，接下来我要来问一下，接下来我们有说过，唇膏也会有新上市的颜色，那这新的颜色呢，请问是？哪四个颜色呢？这比较难哦。I think Ethan Rakim need English, please.English， 我觉得 Rahim 知道我在问什么。So what is the new four new color for Mademoiselle？ When I say two, three, four, six, 现在不要讲话。You don't need to talk. Just tap. write down the answer. Write down the answer. I cannot write down. How to write down? Write down. Intini, you write 196. Oh, Venice, good. Su Jong, good. Mm.然后 iPhone 5不知道是谁。2, 3, 6, 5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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哦，看看谁有答谁没答。So Artist 你帮我看谁有答下来，就赶快把他们的名字写下来哦。为什么我发出去都写着私密呢？你就想要私密我吗？没关系，我有看到。没关系，我看到了。然后那个 PIs I saw your message, your private 啊、PIs 也有啊。So cute。好，所以呢，基本上呢，我希望你们每一个人都能知道。I hope everyone you can learn a lot from today. Then I will give you all of you the training gift. I hope you enjoy. 每个人我都会给你们一个小礼物，但是呢，有时候呢是因为船运的关系，有点加上有一些是 dangerous goods， 像比如说 I really want to say sorry to Korean team. 韩国的 new mega expert, you didn't receive the absolute cushion, right? 你们没有拿到 absolute cushion. 没有的请举手。谁没有？你米阿内哦。因为它是 dangerous goods, 所以还没有拿到的人基本上我们是不能寄出去的。因为它是不能宅配，所以等之后我看再想办法，如果我能遇到你们的 artist 嘛，我就再亲手交给他们，然后再亲手送到你们的手上。 OK， 没办法。但是呢，这一个 cushion， 这个 tongue carry fit cushion 是可以用寄的，所以呢我们每一个人我都会寄给你们。然后呢，刚刚有答对问题的，再多加一个。耶耶耶！然后呢，唇膏呢，196 ，Mademoiselle 的196，每个人都送你们一支。谢谢你，谢谢米老师，哇，太棒啦！每个人送你们一支之外，刚刚答对问题的人再送一支274。哇，谢谢，谢谢你。日本都没有是什么？香港也好，你说 absolute cushion 吗？对不对？ absolute cushion 现在真的寄不出去，所以 sorry， 有机会我会送给你们，但是现在目前是 absolute cushion 是寄不了的。好，所以还有没有什么问题？或者是你们有没有什么产品是你们很想要用的，但是你们没有的，请你告诉我。老师，我也给他。来，谁说老师？谁说？老师。嗯。是谁？老师后面的那个。干嘛？粉底棒。好想要。这个我真的要念一下哦，你们到底收到了没有？我们啊，对呀，没有，大家都没有收到哎。还没收到吗？没有。Peace， 你们中国区的在路上。한카마카有了吧，对不对？我没有看到，因为我还没有上班。那是特殊状态没办法，因为 Yuleni 昨天我看到他有 PO 了，所以呢，说到这个，我要稍微再提醒大家一下，拜托啊，如果你们有拿到这么漂亮的这个组合啊，你们的 My Beauty Club， 还有我们的 Instagram， 要偷懒 ，Don't be lazy，OK？、Okay? You show something. Actually, you don't have need to work, right? 像 Penny， 你没有工作啊，在家里就拍拍东西啊，就秀出来啊，有什么关系？我们用这个产品拍，老师。没有产品，你可以拍你的脸啊，你就是一个最漂亮的。我有拍。真的哈、哦，我要看一下哦。谁没有在？谁请你一定要做功课。这个虽然说是你们真的很努力得来的这些产品啊，但是我觉得 this is really beautiful， right？
这是非常漂亮的一个组合，你们收到之后麻烦你们拍一下，然后甚至你可以把它打开来，甚至是在脸上啊，你都可以拿出来拍给大家看，然后 show to everyone you post in the Instagram, post to the My Beauty Club. Okay, this is our target, this is our job. Okay, 每个 mega expert 达到之后会拍。每个麻烦你们要工作，还有 senior mega expert. Where is senior mega expert? 邱阿拉西、黄恩素西，还有金金阳西。哎，很久没有工作哦，很久没有上传东西哦。好，我有看哦，拿牌哦。OK， 徐佳，徐佳，还有谁？努古君 ，Coen B C 有的呀 ，Coen B C，Coen B C， 还有我们的尼西亚马阿基耶桑。嗯哼，还有日本，还有我们的我希罗桑，那请加油。还有俊在哪里？俊没有上来哈，俊后。俊没上来。俊没上来 ，OK。俊生病了。生病了啊！他谁叫他叫裤子穿好一点，好，一直在露腿，当然生病了。哦，欢迎苏西。那个裤子叫什么？安妞。好啦，所以你们就是我要提醒大家，就是如果你们今天有任何的 good idea， 或者是你们有任何就是好喜欢用的产品，这是 mega expert 应该要做的事情，因为你们是 mega expert， 所以请你们多多分享 ，love to share， shares to everyone， OK？ 哎，因为我很期待，哎，阿基耶酱，嗨。Homework, homework. Okay. Oh, new hairstyle. 漂亮啊，对，剪头发了。哦，漂亮漂亮，很漂亮。嗯，好，那你们有没有什么额外的需求呢 ？Anything you want to talk to me and anyone, any product you need, let me know. Daniel，Dennis， 那老师，我们就是 Dan Clarific， 它上市之前，我们也可以先有机会去试用啊，或者是可以得到产品之类的，可以去拍照。Dan Clarific 呢？你说粉底液是不是？嗯，对。我刚刚没有说要每个人给你们一瓶吗？啊，我说你没听到，不是，我想要那个水。对，请你回去上班先好吗？你又没有回去上班，你要怎么拿得到？没有收到哎。Tangerine 的粉底液的话，是每个人我都会给你们一瓶。啊，谢谢。老师说五月份上市吗？但是我们是那个提前去收到吗？哦，我尽量了，我因为你知道现在就是。要寄东西也是很麻烦的，所以我会尽量的，就是可以在那个你们上市之前寄到你们的。好的，好的，谢谢，谢谢老师，谢谢老师。什么时候会有或散粉要定妆？loose powder 呢？我们现在就是 Town Idol 的 loose powder， 然后粉饼的话 ，so far 我们不会有任何的 compact。对，这个是没办法。但我今天早上听到 marketing 说 ，Tom Carrific 会出一个 loose powder。嗯，在年底的时候会出一个 Tom Carrific 的 loose powder， 所以这个时候就可以再有别的东西可以卖。但是 compact 就是粉饼，现在不是一个流行的一个趋势，所以基本上应该是没有。谢谢你的发问啊，面。Is there any marketing here? Let me check. Because I think South Asia, they need compact. How about Rocking or is your feedback? Jennifer. Rocking or Ice? How South Asia? Yes, you're here. Can you give me some feedback about their request, because they request if we can launch compact
the company. Or Southeast Asia or special needs. Yes, because in Thailand, customer, Thai customer ask for contact long term. Even in Malaysia also. Mm-hmm. Yes. No stock for contact long term. We need contact. Thank you. Contact. Yes. Yeah. Everyone. Contact okay. Foundation. Contact. Yes. Okay. So marketing, Jennifer? Oh, yeah. Hello, I heard. Heard you, everyone. Okay. Okay. Japan, 我觉得 Japan also, yeah. Same the situation with Japan because Japan customer, they love to use the contact. So I think this business is quite huge. So maybe we can consider about if we can relaunch the contact. Alice? Okay, so I will discuss with the marketing. So I believe they hear our feedback. So let me discuss with the marketing and with Janice. So let's see, okay? Any okay. feedback? Yeah. 还有没有其他的 feedback? 因为我们还有20分钟. We still have 20 minutes. So, oh, many. 要说话，如果你们要说话，就把静音取消掉就可以了。老师，因为那个我每次化妆都比较喜欢定妆，就是像定妆啊、喷雾啊，或者是去用那个定妆粉。那如果说是粉底液上市的话，我们是要定妆的时候是要去定妆粉还是定妆喷雾去比较好一点？因为现在是定妆喷雾的问题是只有日本跟只有韩国，我不晓得日本有没有卖定妆喷雾。没有，所以只有韩国有卖，所以这不是所有的地方都有卖，所以我个人会推荐定妆喷雾在韩国，你们用完之后，你们就尽量卖定妆喷雾，那其他的地方还是用 loose powder。嗯，对， okay. 尤其 Southeast Asia， 我觉得还是很需要 loose powder， right？ So after yes. you finish all the liquid foundation or cushion, then you need to use the loose powder to settle down your makeup, to fix your makeup, right? Yes. So for Southeast Asia, I recommend you use the loose powder because I hope you can launch the mist, the setting spray later. Setting spray. So I think Jennifer or Alice, marketing, we can discuss if we can launch the setting spray for APAC. Okay? Okay, we'll discuss check. With the marketing. 老师，我有一个问题，就是之前客人有来专柜的时候有问过，就是说他干，就是特别特别干，干到那种就是粉底液根本就是任何都推不开，连 Absolute 都推不开，就我得怎么帮助他呢？这个呢，你有没有请他先试用看看保养品的部分？他说就是一直也都是用兰蔻的东西，就是什么都用了，就是不行，就是推不开。确实我看他脸上卡粉卡的也特别的严重。卡粉卡的特别严重的话，有很多的可能性。那我会推荐就是如果你今天在帮他上妆之前一样，如果他的皮肤不会是特别特别的是很干燥或者是敏感性肌肤的话，你先使用这一个。Terrific， 你用倒在化妆棉上面，轻轻的旋转在容易卡粉的地方。你把它这样子旋转之后，然后呢，再加上一个乳液，任何一款乳液，比如说 Absolute 乳液也好，或者是Range 的乳液也好，把它轻轻刷在那一个比较容易卡粉的地方，再直接擦上 Absolute Foundation 就不会卡粉。对，你可以试。那还是。保养的部位不到位的意思呗。保养不到位之外呢，它可能在擦，比如说保养品擦完，然后再擦这个彩妆的时候，速度太快了。因为你速度太快，它皮肤还没吸收进去的时候，你直接擦上去就会卡粉。好的。然后蜜雅也说了，谢谢蜜雅老师，她说粉底液里面再加上一个 Absolute 的精油。也可以让它干到脱皮的位置服帖，但是呢，Absolute 精油好像 discontinue 了哈，在你们的柜台。
啊，对，对，所以米娅老师，谢谢你的就是指教，但是我们第一次搞定你了，OK。所以是我的问题，面嗓 OK 吗？啊，好的，好的，谢谢。好的，谢谢。还有没有？老师，我有问题。来 ，Penny。有很多客人呢，他因为上了年纪啊，他会比较容易卡那个法令纹啊。对。然后呢，如果是用气垫打上去的话呢，它也是会卡，然后呢再加定妆粉它也是会卡，那有什么办法可以让它不卡，就是不刷那个位置吗？可以刷，其实还是可以刷，但法令纹呢，其实我觉得这就是可以用到我们的光学的一个道理。法令纹它是凹进去的，对不对？嗯，看一下这个，我用的是我们说光学就是深浅对比。我要看哪边比较好。好，我这个给你看，这一个颜色，然后这个颜色。好，你就用浅色系的刷在法令纹上面。这个是一个苹果肌的一个道理，所以如果你法令纹很深的女生，你这样子刷上去，你看两边，你看 Vip2 的那个 ，You see the Vip2 camera， 可以 see？ 嗯 ，Yes， can can。你就打亮这个苹果肌，然后甚至打亮这个法令纹的地方，你看这两边。嗯。嗯。哦，是的。你看这边的纹路，我在笑哦。这边的纹路跟这边、笑一样。有没有看到这边纹路还是出现了？那这边没有纹路。是的，但是它过一会儿还是会出来哦。你这个刷上去之后呢，你记得你上面不要再加其他的东西。你这个保养品擦完之后，然后你的打底先打完之后，你就把这个刷上去，刷完之后你就不要再加上任何的 foundation 啊 cushion 啊，都不要加，它自然而然它就会有一个蓬起来的感觉。就是任何高光都可以吗？不要有亮片就可以。哦，就珠光的那种就行。珠光的，对。好的，知道了、okay? 谢谢老师。Good。 诶，真的好明显，我的妈呀，这怎么差这么多、啊、我把这边加一下好了。嗯。Any questions? Rahim, do you have any questions? No. 然后我希望你们平常So for the new Clarific foundation with a cushion,How many type of color they launch? I think maybe 6. You mean the cushion, right? Yes. Only one color. It's only one color. Yeah, BO01. It's only one color. For the foundation, how about the foundation? Foundation, I think 6 to 8. 6 color. Oh, okay. Depends on your retailer. Right, okay. 6 to 8. 6个到8个颜色。Okay? Okay. The cushion only one color, but you don't need to worry. As I mentioned, even you and PIs, you can use. Okay. Only yeah, the marble cushion. The marble cushion too white. Cannot use. Cannot use. Mei chai. Okay. Okay. So don't worry. This cushion, when you receive it,Then you try it, then you will love it. Okay. Thank you. Any questions? Okay. 老师。Yes. 请问一下，那个即将上市的粉底液，它抹上去以后，会不会说那种披头发，然后风吹的话，会不会沾到脸上？你是说哪一个？就是我们那个即将上市的 Clarific Foundation。哦，其实不会。Sammy， 可不可以帮我分享一下你用了 Clarific 的那个 Foundation 之后你的感觉？
这一款的话它其实薄很轻薄，但它的遮盖力很好，但是用上去的话它其实比那个 Time Miracle 的感觉还要更清爽，就是比较不会说有粘连的问题。而如果说你真的很容易脱妆，建议都是要再用那个 Loose Powder。 而且如果你真的很容易脱妆的话，其实韩国就是把定妆都喷上去之后真的也不沾口罩，因为那个韩国有的时候风会特别大，然后一下子那个啪就没面了。我了解，但是这个我觉得其实可以不用担心，因为如今天 新的这个粉底我自己用完之后我也觉得是很舒服的状态，而且它不会让你感觉到有妆在上面，而且光泽度非常好，所以你看我现在一直在偷看我的镜头，我觉得这个光泽度真的超美的。还有没有问题啊？Any questions？ 大家都还活着吗？哎，我看到 Yulani 嘞 ，Yulani 你上来了哦。Hello Yulani， 他一直都在，我一直都在呀。啊，真的啊，我现在才看到你的镜头。那 Will 在哪里？我怎么没有看到 Will？Will 他们今天 DFS 就是有点事情，所以没有办法参加或者看录影。OK， 好，我是谁 ？Dennis， 啊，刚才说精纯粉底液100号和110号，他们不是会断货有一段时间吗？对，那现在一般好多人都是拿什么小红书啊，或者是那种 blog 查完之后拿过来，他们就对比，但是它的 package 会 change 的很，会区别很大吗？完全不一样。会换成完全不同的，我等一下找照片给你看，完全不一样。然后呢，就是成分之类的也是会比成分都是一样的，成分是完全 change 成不一样，只有包装不一样，然后成分基本上是一样的。嗯，好。我等一下找一个。那和气垫是一样的了。什么？那气垫不也是里面不变外面变而已吗？这气垫的话好像那个防晒系数有差哦，因为你们现在卖的是防晒系数多少？我忘记了。50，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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50
都是五十。七点呢？二十九。五十。不是 absolute， 我说的是 time miracle。啊 ？DC cushion。三十六。九吧。三十六。那也不知道三十六，我以为你说 absolute 的新款。哦 ，absolute 是五十，没错，你看到了吗？有没有看到这个？看得到吗？看得到这个 chart 吗？嗯，你有看到它这个很模糊哦，好漂亮，很像黑金珍宠精华的那种感觉，奢华。我看看能不能，无法贴给你们看。好的，那我顺便给你们看一下这一个好了。这一个呢是我们今年的，就是会上，就是我们的计划。来这边，我们现在已经走到了五月了嘛，对不对？四月五月就是新的这个 Mademoiselle 小姐姐唇膏。然后呢，六月呢就会有 Tom Carey Fig， 然后会上市一个 set， 就是两只 P01， 我记得 P01 还是 P01， 我忘记，我等一下查清楚来告诉你们的一个 duo， 就是两只打九折 ，Tom Idol 的两只会打九折的一个特别的旅行包装，嗯，六月份会上市，然后七月份在 Lotte。会有韩国的 Lotte 会有一个七系的那个皮革的 leather 包的 package 的那个唇膏，九月份就是 Absolute 的新的粉底液会 renew， 十月份会有一个新的唇膏叫 Imitate 新的，然后十一月才是 Cushion，
然后十二月 Korea 会有一个 limited edition Kiara 的一个 limited edition。OK， 嗯，好的。阿威老师，耶、yeah. ，等一下，你可以把你刚才说出来的照片那些放去我们的 WhatsApp 吗？因为看的不是很、WhatsApp、啊。好，好，好，我等一下处理一下。OK， 谢谢你。OK， Any questions？还有没有？所以呢，如果没有任何问题的话，我谢谢你们今天。I feel so thank you so much for today's online streaming. Don't be precious， 不要紧张，因为今这个我们只是定期的想要跟大家见见面，然后聊聊天，然后看看你们的状态还是好不好，而且就是想要听听看你们的声音，然后想要就看到你们有没有需要我们帮忙的地方。都不要客气，你们都有你们的 train， 你们的 leader， 尤其是 Minjong, Pora, Anne, Sammy, Kiss， 他们都很努力的。They really support all of you guys. So if you have any questions, don't hesitate to contact with them. 请你们不要担心，你们有任何的问题都告诉他们，因为 they are the one who can really really.Hear your feedback and report to me. 他们会再告诉我，所以你们只要有任何的问题，请你一定要联络你们的 leader， 好吗？嗯，好。他们真的都很辛苦，也谢谢你们。然后今天开始 ，please change your uniform. 今天是可以换成 T-shirt, 穿那个吗？可以穿成 T-shirt。如果你们今、okay. 你们这个还在吗？有哎、欸。这个也可以穿哦，如果你们在柜台 ，you want to wear， OK， OK， 穿成这个。我没有哎、欸，你还没有上班耶，天你。不是这一件我没有见过，天你这件是去年 seminar 的时候拿的，嗯，好的，所以还是照原本 T 恤穿就可以了，谢谢。好的，我知道了，谢谢。Penny， 你就只怕 Anne， 都不怕我哈。对，Anne 老师讲话，你就害怕，就不怕我，就对了。不是都怕，都怕，好怕。OK， 还有没有 ？So thank you so much, everyone. 为什么要怕你、thank you, thank you, 我们都不怕你，我们只是爱你嘞。哎呦，你还在哦。Thank you. 你很久没讲话了。我有在听啊，大家同学们都有很多问题，所以我们不要用他们太多时间嘛。谢谢、yeah. 我想代表那个所有的 Lancome 的同事们，其实好啊，那个还有我们公司的团队都很关心你们哎、欸，因为很就是之前都可以有 training class 可以跟你们见面，可是现在都没办法了，所以你们要好好的保重哦，好好保重哦，好的辛苦了，所以唐心就是也要谢谢 Vic 老师，今天他谢谢大家，感谢你哦，唐心有比赛哦。Thank you so much. Do you want to say something to everyone? Thank yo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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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ank you.老师，老师，老师，还是 Sammy 老师，要不要讲讲话 ？Sammy 老师，眼看在咪哒，开始哟！快见 ，Kiss 老师要讲讲话吗？看着老师讲话啊 ，Kiss 老师你不讲话是不是？好啦，所以谢谢大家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thank you. See you next time. I will share all the fire later. Thank you. 谢谢你 ，Thank you. 拜拜。不空了，哎呀，拜拜，拜拜，拜拜。
Stay safe. Stay safe. Yeah. Stay fit. Stay safe. 阿提斯要等着阿米怎么样去青竹要迎宾送客这样阿提斯要帮我们一起就像毕业seminar一样迎宾送客 谢谢你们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Vic Thank you Thank you so much See you soon Rahim bye bye Rahim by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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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ammy Bye bye Kim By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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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nne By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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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Janice Thank you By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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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him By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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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tay safe Take care Thank you MB 可以走了出去了 Marketing 还没有走啊 Alice 跟那个 Jennifer 谢谢你们 Thanks for your participation 谢谢 Alice 谢谢 iPhone是谁 iPhone 不知道是谁 应该日本听的 应该日本听的都没有秀脸啊 马上说把 iPhone remove 恩鼠还在 恩鼠在是不是 那我把恩鼠 remove 可以 remove 啊 可以啊 收拉汉也可以 remove OK， 好。哎 ，Ted， 感觉累吗 ？Ted，Ted，Hi Ted，Ted 想变成 Makeup Artist，Ted 你现在加入我们，他很想要 Join Our Team， 你想要变成 Makeup 的团队吗 ？Ted， 为什么旁边有多一只手啊 ？Ted， 我要走了。为什么 Ted 旁边有一只手 ？Ted 要先做一个 Any Song Challenge， 先跳一个舞，我们才可以决定给不给他过。哎呀！哦 ，it's less than 1 meter distance， 要举报你。OK， 所以我在他们离应该都离开了吧？恩叔还在我，但是我 还有13个人在线，可能你要 remove 一下。对你点那个底下有两个人的那个人群，它里头有13个人，你可能看一下名单里头有谁。我看看啊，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 ，iPhone， 珍妮跟恩叔 ，Sola，Sola，Sola， you can go out 啦，啊，那恩叔 you can go out 啊，哦 ，Sola 走了，恩叔啊，拜拜啊，然后那个 iPhone 也不知道是谁 ，iPhone 拜拜啊。然后 Jennifer 跟 Alice 都还在 ，OK。iPhone 不知道是谁，有没有给人 hack 了我们的 account？ 有吗？有哎、欸，这个 iPhone 是谁？好跑出来了哦。iPhone 到底是谁？好可怕！你不可以对，这个是谁？那我们转去 Teams 说好了。没关系啦。